大鸟纵走，是新竹五峰天际线的三座山。今天是比大鸟森林快乐健康行。今天的任务要先走 1.6K 到鸟嘴山，再走 3.7K 到大窝山，最后 3.1K 到比林山。大家早，我洪立登，我现在在竹东的中丰路三段的全家。那现在呢是早上5:50，那我今天要去爬新竹的五峰的比大鸟纵走。那等一下天亮呢，我就要去找它的登山口。那等天亮我们再聊吧。7:10，我们到了八角亭，将车停在这边。这是八角亭的风景。各位观众，大家早安！我现在人在新竹五峰鸟嘴山露营区的下面，这是八角亭，我车子停在这边，然后我今天要来爬比大鸟纵走。现在时间是7:20，然后我们先去鸟嘴山。比大鸟纵走位于新竹五峰与苗栗南庄交界处，是五峰天际线当中的三座山，是非常热门的纵走路线。五峰天际线由上坪山、五指山、大爱山、鹅公鸡山、东北峰、鹅公鸡山、鸟嘴山、大窝山、比林山、南比林山、鹿坑山、石莲峰所构成，北起上坪拱背宫，南到光屋乐山林道 9.5K， 全长 28.5K， 每 0.5K 设一个标牌。魏博先生及蓝天队协助完成，是一条非常棒的大众走路线。八角亭这边有一个往鸟嘴山步道露营地，大窝山、比林山，请走这条。哇，这边风景真的很不错，太阳出来了。我们现在要先往鸟嘴山的方向，鸟嘴山露营区的展望。都是鸟的叫声。哇，这边风景真美。如果下面八角亭没位置，就可以停来这个
鸟嘴山休闲露营区，然后小型车100块，中巴150，车子可以停在前面有绑登山布条，应该就是鸟嘴山的入口。我们继续往上走，由露营区一直往上走，鸟嘴山的登山口到了。一开始鸟嘴山的步道长这样，路径都还蛮清楚的。接下来开始有45度的拉绳，这个爬陡坡还蛮长的，没有再客气的哦。爬到上面的人线，然后到了三叉口，这是往露营区登山口八角亭三叉路，往这边就是鸟嘴山露营区上来。然后等一下我们要右转，那我们爬上五峰天际线的人线，这边往鸟嘴山鹅公祭山。我现在的位置在前往鸟嘴山的方向，缓坡向上，看到鸟嘴山了。鸟嘴山高海拔1550公尺，三等三角点，鸟嘴山从八角亭上来大概花了40分钟的时间，然后这是三等三角点，编号6295，然后这是森林基石，这是我这块是水源基石，然后这里还有一块森林三角点，这边往北到鹅公祭山，然后这边有一条到南庄苗21道6.1K 的处，要走180分钟，有全线 4K。 我们已经完成第一个目标，然后现在往第二个目标大窝山前进，往我们现在的位置是过了鸟嘴山，然后现在回头要走，要去大窝山，这是大窝山步道的状况。这有五峰天际线往右的标志，这怎么念？稀稀索索，稀稀索索，稀稀索索是什么意思？知道的请留言哦。我们现在要前往大窝山，目前在柳山林下面，下面好凉哦。这里有一个 mark。五峰天际线 17K 的标志，
五峰天际线就是上平广惠宫到光雾乐山林道9.5K， 全线28.5K。这一片树林不错看。啊，空气好好，吸了真舒服。放假的时候来森林里面走走，真的是一件非常很幸福的一件事。我们现在一直往下切，先下切，看到水管了，这是通往给白兰部落的水管。前面的树还蛮高大的，前面又到了三叉口，这边是往八角亭登山口龙家大水塔，等一下回来要走这一条回家。然后这刚刚从鸟嘴山的沿线一直下来，然后现在要往大窝山这边走。这里有一个五峰天际线 18K 的标牌，我现在要前往大窝山的路上，前面有一个缓上坡，又看到指标了。这里蓝天队写往大窝山还要60分钟，要前往大窝山的路上都在树下，然后现在温度是13度，所以走起来非常的舒服，空气真的非常的好。现在到了三叉口，这个才是右边往大窝山林线路。林线路要过建筑岭比较辛苦。往大窝山腰绕，山友说走左边比较轻松。前面有一个五峰天际线 19K 的标牌，现在要前往大窝山。然后我们走左边的腰绕路，那腰绕路呢都跟水管在一起。前面是五峰天际线的 19.5K 标牌，然后这个上去是往大窝山。然后这一条是往鸟嘴的林线路，那一条是腰绕路，所以等一下回去还是走腰绕。往大窝山15分钟，上去就到了吧。大窝山最后的爬升。大窝山到了，大窝山第一，海拔1642公尺，两颗三等三角点，6246三字森林三角点，两颗20K。
我们现在从大窝山山顶下来，然后现在往比邻山的方向前进。这一条从大窝山下来的，然后这一条不用经过大窝山回去的路。这边有山岭，也很漂亮。我现在在前往比邻山的路上，这边一个展望，好，等一下要继续下切哦。继续下切，现在要往比邻山五峰天际线21K 的标牌。我们现在要往比邻山的方向前进。前面又要陡爬了，爬前面是五峰天际线 21.5K 的标牌，我们现在要继续往比邻山前进。这边有一个猎寮，我们已经过了三个小山头，那现在这是日军的遗址。遗址长这个样子，到了陆军遗址，现在要继续往比邻山方向前进。军营遗址，古早错地大窝住在所。现在要越过第五个小山头，我现在在前往比邻山的路上，前面就是爬山，这里有一个往比邻山还有30分钟，稀稀索索七凶爬山巴洛米登山队，前面是五峰天际线 22.5K 标牌，下海拔1749，继续往比邻山方向前进。刚刚又是一个假山头，这个爬上去应该就是比邻山了吧？一直被骗。好惨！这个平台看到一个锅子，继续往比邻山前进。累。比邻山到了，比邻山1811，比邻山1812公尺，三等三角点。森林三角点。头前溪水源保护介住，比邻山，比邻山在五峰天际线的23K标牌处。
然后这边如果继续走是往南比林山，大概要一小时的时间，我们没有要走，要回头了。现在是12:30，我们要回去了。这个地方的路有一点被树挡住，倒木挡住，路在这里，要小心走一下。水管往那边，路往这边走。那这个路径比较不清。我刚刚一直跟着水光走，结果路是往这边走。这边就都很暗，阳光都被树遮住了。现场比摄影机拍得更暗。我们现在从比林山下来，要回去大窝山。过了22K， 然后这一段的步道的落叶比较多，比较乱，走要小心一点。这里有水管破裂，水一直流。应该是21.8K 处，加1:13，回到了大窝住宅所古早。有一些山友也会在这里露营过夜，日军的旧营地，日军遗址。现在是比林山要往大窝山，回去又遇到一些小山头，又要爬。现在比林山要往大窝山回去，最陡的一段要爬上。现在是第二段陡爬，连续两段陡爬，这边最累，开始起山难了。我现在已经过了大窝山，然后现在要回登山口。现在2:43，回到大窝山营线跟腰绕的交叉口。那我们现在继续往登山口回去，前往大窝山的路在这边。这个登山步调不是，早上被它误导，这不是，可能是上厕所的地方。然后我们现在要继续往登山口回去，然后这边是平台休息区，这里有两棵倒木倒在半空当中，蛮神奇的。这个，现在是3:07，这条是早上鸟嘴山下来的路，然后这一条是往八角亭登山口的路。那我们早上从这里下来，那我们要回八角亭。对，等一下往这前面有一棵枯树，很特别，很高耸，那边有一棵在柳山群当中。下面就是产业道路，快解脱啦。好，今天快爬完了。现在3:21，这个应该就是大窝山的登山口。到大窝山约9分钟，比林山约180分钟。这边，然后我们现在出来，那边有个指示，八角亭往右。现在大窝山登山口出来了，我们往下走。这里风景展望很漂亮。
后山的登山口在那边，沿着产业道路一直下来，这一条一直走。一般如果要登大窝山登山口，车辆就只可以停到这里。登山起点，车辆终点。往八角亭的登山口的路面，产业道路长这个样子。下来这里有个仙境微醺庄园，这里有登山客可以预约冲澡用餐。仙境微醺庄园，这边都是露营区，风景很漂亮，很适合来这里露营。回到八角亭了，现在时间是3:50。开车回家去，谢谢观赏，欢迎来比大鸟纵走，度过每一个假期，下回再见喽。